我们敬礼传承祖师，敬礼两名和尚，敬礼沙迦真空上师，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，敬礼图登达尔基上师，我们敬礼坛城三宝，敬礼今天附魔的祖尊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化身十轮金刚佛青春女神。师母丹真嘎措图登西地，各位上师，大家不要紧张啊，教授师，法师，讲师，助教，堂主，以及各位同门，还有网络上的所有的同门，还有师尊，好，大家午安。好，师尊好，我们都向你开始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师尊好，师尊好。爱斯德鲁，夏兰的，阿拉米哥，给了木久，是国音，一级吧，提莫吉，九米，亚比，布林布林，可能接吧。爱斯德鲁，你真是真的朋友。爱斯德鲁，下个礼拜天，11月29日下午3:00 PM。那在彩虹雷藏寺将有勾财天女护魔法会，勾财天女护魔法会，这是哈日雅勾财天女的护魔法会。那么这一尊呢，曾经创造很多的奇迹啊，勾下来很多的财。如果你们不要的话，就可以不用阻起。那么今天我们是举行十轮金刚的护摩，这也是很难得，因为大家都知道了，十轮金刚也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化身啊，释迦牟尼佛的化身，释迦牟尼佛他在灵山说法的时候分一个身
去了南印度吉祥米吉塔，那个时候的香巴拉的国王就是夜贤法王，在吉祥米吉塔祈求佛陀说法。释迦牟尼佛变化成为十轮金刚跟青春女神，然后对夜贤国王讲了十轮金刚法。那个时候呢，夜贤国王呢就将这个十轮金刚法传遍整个香巴拉的佛土。这是十轮金刚法的这个缘起，十轮金刚法的缘起，也就是释迦牟尼佛变化成为十轮金刚佛。释迦牟尼佛传十轮金刚法给夜贤国王，让夜贤国王把这个十轮金刚法在整个香巴拉净土得以普传。以后呢就在克什米尔那里普传了十轮金刚法。这个是十轮金刚法的根源。那么十轮金刚呢一共讲了三个轮，一个是内十轮，一个是外十轮，还有另外一个叫做别十轮。别十轮那我在2000年的时候在香港，2000年的时候在香港第一次传了十轮金刚法，首传十轮金刚法。那时候没有一个华人，也就是华人，我是华人传十轮金刚法的第一人。以后呢，这个图登达吉上师就叫我到世界五大洲去传十轮金刚法，那我就在办十轮金刚的法会，在亚洲，在欧洲，在东北亚，在东南亚，在澳洲，很多的国家都传了十轮金刚法，都传了十轮金刚法。今天
又做十人金刚的护摩，那么今天是非常难得的，非常难得，非常殊胜。那好像这个中委会哦，有请莲和上师吧，写了一个这个十人金刚的这个综合的这个报告啊，十人金刚综合的报告。那这个大家有看过吗？联合上师，巴西的联合上师，他写了一个那个十人金刚的综合报告，有人看过没有？ 他有发给中委，就是上师，就是上师请。上师会议的时候有发给每人一本。上师会议的时候，啊，每人发给我们每人一本，中委会发给我们每人一本。哦，那应该所有的上师都看过了吗？啊，有看过了几首？连燕连喜。连印，谁看过封面的几首？里面的内容当然有十人金刚的来历，对不对？有所有的来历跟考古，所有的来历跟考古都有。另外还有师尊讲过的十人金刚法都在里面，我讲过的十人金刚法都在里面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嗯。所以没有看过的，回去再看。好。没有看过的回去再看，那是要看的，那是很珍贵的。很珍贵的华本。谢谢师尊。哦，联合讲的是。是的。这个怎么可以不看呢？奇怪了。啊，法师们没有。应该可以把它印成书。哦。是，包括了师尊的法教，还有考古证明了师尊所讲的香巴拉佛国，师尊所讲的都是完全符合科学的，非常正确的。谢谢师尊。对啊。所谓十人金刚啊，它就是以时间的纪轮，时间呢、啊、就是一个很大的轮子。大家想一想，人从出生一直到死亡，就是时间的轮在转动，你活在时间里面，你离不开时间的，生跟死完全是由时间来控制，它可以出生，也可以毁灭。十人的意义啊，就等于是
生跟死全部都通包含，其中的意义很广大的，时间的巨轮出生一切，也可以摧毁一切。你只要学习了十轮金刚法，你就可以懂得应用你的十轮跟外面的十轮演化成为别十轮。到了别十轮的时候，你可以脱离时间，离开了时间以后，你才是涅槃，才是成就，才是佛。这是非常重要的哈，十轮金刚非常重要，希望你们研习以后，研习十轮金刚法以后，能够每一个人都得到成就。那在说法开始的时候，我用一个笑话做引子，这是最后一班的公车，招几个歹徒劫持开往山上，这个歹徒呢亮出家伙说，这是抢劫，我们要抢钱也要抢色，那么现在开始把你们的首饰现金通通放在手上，等我们去搜刮。这个歹徒搜到最后一排，有一个阿嬷正在脱衣服，歹徒就骂了，你这是干什么？阿嬷很震惊的回答，要钱我是没有，如果要色我就认了。应该是这样子，要钱我没有，要色我也没有。不用那么慌张的脱衣服。人要有自知之明，我们每一个人要有自知之明，自己先要了解自己，也就是要问大家，你对于佛法到底了解了几分？然后我们很多人经过那么多年，你自己先了解自己，你到底的佛对佛法你懂得了几分，自己先打一个分数。自己应该明白自己嘛，你到底知道有佛法有多少，
你有没有资格当一个阿塞勒，自己称一称自己，你有没有资格当一个法师，自己称一称自己，你有没有资格当一个优博塞，男的居士，你有没有资格当一个优博夷，女的居士，回去反省反省。啊，现在进入你问我答。马来西亚莲花王福龙问的：顶礼师尊，请示师尊，曾在1990年。到过马来西亚新山，传了对日智慧法和大日智慧法。弟子想问，对日智慧法，书上写修法时间在太阳上升三藏的时候，是否在早上9点到11点之间修，还是在8点到9点之间修？修法一次要做多少个深呼吸呢？是应用保平器吗？修完之后要念哪个道咒吗？就是太阳散飞，垂光慈亲。对日智慧法，另外还有一个大日智慧法，一天要修3回。如果时间不足，只是早上修一回可以吗？每次要修多少次呼吸？是用完全呼吸还是保平气呢？大日智慧法和寂光法，是在《流星与洪峰》这本书里面，二者有何不同？最后的功效和成就都一样吗？四，修了大日智慧法和对日智慧法，是否具有披甲护身的作用？弟子莲花芙蓉。关于大日智慧法跟对日智慧法，大日智慧法在师尊文集第98法海勾玄皈依大日红光一文中，此法言是非常隐秘的，是口耳相传之法，是青莲花童子的秘密法。常行此法的人解脱有期，对于有心人只能密示之。这个法不能摇灌顶，需亲自向根本上师请法。
这个答案已经有了。大日智慧法是口耳相传，此法不能传六耳，六个耳朵，师尊有两个耳朵，你有两个耳朵，就四个耳朵，加了一个人都不可以讲。所以今天一样的大日智慧法是不能够公开讲的，法海勾贤已经讲得很清楚了，一法不能传六耳，也就是说只能够口耳相传，我对你说，一个人讲，不能够对让第三者知道。所以你要知道大日智慧法，到西雅图雷藏寺来，而且要住久一点，要住久一点，我再把所有的法再跟你说。对日智慧法，是可以求摇灌顶的，在五见日修，五见日，你知道吗？在农民历里面呢，我们称为通书，里面有农民历。那么在香港就称为啊通胜，通胜，我们讲通书是书本的书，香港人比较好赌，现实爱财，香港人比较现实哦，而且他们，你看，他们吃个饭都要打麻将，就要赌啊。所以这我们台湾人称为通书，到了香港就变成通胜，通通都赢。他就忌讳那个书那个字。所以我们出家人呢、啊，在台湾很吃香，看到我们出家人他们都会合掌，香港人看到出家人就说，哎呀，今天倒霉了，今天倒霉输光光，头发光光，他们认为是输光光了。害得以前给我剃度的果贤上师啊，从电梯出来，香港人一看到他，哎呀，完了，倒霉啊！结果那个果贤把他们叫过来教训一顿。出家人是福田生，福田有福田的生，看到我们是有福的。怎么可以称为倒霉？但是香港人不信，反正看到出家人头发剃光，他们就说今天不赌博，因为会输光光。五见日修，什么是五见日？告诉你很简单，这个通书里面呢、啊，打开来。里面有除日，有收日，有定日，有见日，差不多吧，十二天是就有一个见日吧，还是几天有一个见日？十二
十二天当中有一个见日，你就在见日修就可以了。面对大日出生，耶三世藏时告诉你哦，日出的时候，你看到太阳的时候，那个时辰就对了。在你家的阳台看到太阳刚刚升起的那个时候就对了，三世藏时，不是讲时间哦，十一点太阳已经快要日中了，不对，太阳出生的时候好像你看到你家里看到山，太阳从山那边上来，它升上来刚刚出来的时候，在你家里面遇到见日，你早上起床太阳几点刚刚出来的那个时候，抓住那个时间，是立修以心对日，吸一口气，存想气一日光，融入心中，记住心中，闭气三息之久，厌意三遍，这样会吧？太阳刚刚出生，你看着太阳，出生的太阳还不会让你红红的，还不会让你眼睛受伤。不能够直视太阳，有时候看太阳底下，如果这个太阳已经很厉害了，你不要直接看太阳，会伤到你的眼睛。看太阳底下，把太阳观想的光跟你的心结合在一起，存想气，你吸了一口气，完全呼吸，吸了一口气，跟那个太阳的光一起进入你的心中，闭住呼吸三息。什么叫三息？呼吸三次叫做三息。然后呢，把唾液吞下去，吞三口唾液，吞三口唾液，念咒：太阳散辉，垂光紫金，来入我坟，照我五行，窃鬼破灰，使心平正，内测九气，外通胎命，飞升上清，意怒已定，力令歇。念完咒以后，用你的手揉眼睛十四遍，刻齿、叩齿十四遍，吉祥圆满。五见日，请查通书可得，这样会吗？应该我书里面也有写吧，对日之会法。对啊，就是书里面有写啊。每一个见日都可以修，每一个见日都可以修的。所以这个已经很清楚了嘛。啊，对日智慧法可以求遥观。我告诉你，这个法修了，你身体会变成清净。
身体里面具有阳气，阳刚之气，修久了可以直接啊成仙的，成仙呢、啊，不是你没有洗澡很多天，身上有仙。这是一个纯想法，纯想。你知道什么叫做纯想？在道家的修行用纯想，我们密教的修行就叫观想。把太阳的光跟气，跟吸一口气结合在一起，进到你的心中，闭住呼吸，三吸，然后你可以咽意，咽意三遍，咽意三遍，咽意啊，就是你嘴巴的唾液。年纪大的人是绝对没有这个唾液的，年纪轻的才会容易留下唾液。唾液很重要，我现在还每天还咽液呢，我每天还咽液，真的。咽液，你没有办法咽液的，你可以眼睛闭起来，想想酸梅。酸梅会让你流口水。这个叫做咽意。没有唾液不会发出那种声音。这个法非常好，这个法可以摇灌顶，这个法非常好。你们实在没有时间修行或者怎么样子，五见日很好找，你碰到见日你就记得明天是见日，你今天早上就起床起得早一点，太阳从哪里升过来，你就站在那里等，当它升刚升起来的时候，你眼睛看着太阳，那时候太阳还可以看，也红红的，不会很亮，把你眼睛射啊，注视着太阳，把它的光全部吸进来，然后存想跟你的气放在心中，那是修行存阳的法，你的一样可以修。纯阳的法练久了，你全身都是阳气，李纯阳啊。为什么叫李纯阳？李东兵为什么叫李纯阳？因为他已经完全修成阳气，叫做纯阳。这是成仙的方法啊。那跟你讲了对日智慧法，大日智慧法是要
是必须要口耳相传的，而且不能够摇灌顶。奶奶在跟你讲那个是大日智慧法吧，再一个问题，英国加雷斯，英国这个加雷斯问的，亲爱的师尊，你在5月30日的开示提到持诵 Om 般若兰遮利的时候，必须观想金刚所菩萨，所以在平日修法中做披甲护身，是否需要灌顶金刚所菩萨？我告诉大家，波利兰则利是要观想金刚所菩萨。所以以前呢，以前我每一次念 Om 波利兰则利 Om 波罗兰则利 Om 波罗兰则利的时候啊，然后完了就解手印，然后点额头、点喉、点心、点左肩、右肩，然后再回到顶上，再善印。善印的时候就观想金刚所菩萨现身在你的面前，或者在你的后面都可以。因为每一个修行人，释迦牟尼佛曾经讲过，他请舍利佛，舍利佛，你看我背面有什么？舍利佛说，我不见，我没有看见佛陀的后面有什么。那么释迦牟尼佛就请金刚所菩萨显现，然后再叫舍利佛看，你现在看我背面有什么？舍利佛讲，现在看到了是金刚所菩萨在你的后面。佛陀就讲，每一个修行人，每一个佛教的弟子，你修 Om 波利兰遮利，也就是说请金刚所菩萨护持你披甲附身的时候，金刚所菩萨都会出现在你的身后，而且随时守护的这个行者，不是在修法的时候在念 Om 波利兰遮利，知道吗？在穿衣服的时候，每天呢、啊，你穿着内衣内裤，你要出门，你在穿衣服的时候把你的衣服拿来，你的手按在上面，按在衣服上面， Om 波利兰遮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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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念七遍，然后再把它穿上，就是披甲护身。你走到哪里都不会冲换，这么好用的东西都不知道，
不是在修法的时候在嗡波利兰则利，不是的，平时你出门你就可以做了，在衣服上做，你要穿衣服以前你先做嗡波利兰则利，非常有用的。波利就是金刚手菩萨，兰则利就是护持，金刚手菩萨护持你，在平日修法中做披甲护身，是否需要灌顶金刚手菩萨？不用的，你要灌也可以，师尊也可以帮你灌。那波利就是金刚手菩萨，我们每一个密教的信徒哦，因为称呼金刚手菩萨波利就可以了。有的地方啊，是这个嗡波利兰则利，是普方上师教我的。普方上师啊，普方上师教我的。这个是要观想金刚手菩萨，所以以前我们在修法的时候念完七遍的嗡波利兰则利，大家然后善音的时候啊，马上那个主持人就开始念啊，念接着下面那一个，我还来不及观想金刚手菩萨，他已经念过去了。因为你善应的时候就要观想金刚手菩萨，金刚手菩萨是一只手啊，他一只手是持那个持金刚尺的，一只手持金刚尺，一只手拿着金刚锁，金刚锁啊，他也是现分录像的。那么一只脚是像那个大力金刚一样的脚，这样子站立的，站立这样站立啊，弓箭步应该是属于弓箭步，一弓啊，一弓，一个弓，一个箭，弓箭步要观想出来的。我还没有观想的时候就已经接着下面，所以害我都来不及观想。啊，现在很好了，现在善应的时候他会停一下子啊，看到那个师尊的已经在回复合掌了，他们在开始，这表示说他们已经懂得在这当中要观想金刚手菩萨。那么这个英国的加雷斯啊，是否需要灌顶金刚手菩萨？不用的，我们在修法的时候修这个法已经灌顶了这一尊，那么金刚手菩萨是附带的，他会随你念他的咒他就会出现，不念他的咒他是隐身，念他的咒他会出现，其实是不用灌顶的。但是呢，你如果需要灌顶金刚手菩萨也可以，因为它是八大本尊之一，你以金刚手菩萨做你的本尊也可以。释迦行的祖尊，八大本尊。对，它是八大本尊，八大不是不是，它是那个八大菩萨，他是八大菩萨当中的一位，金刚手菩萨，他是那个八大菩萨
当中的一位。你要特别灌顶这个金刚手菩萨也可以，他也有一个咒语吧，金刚手菩萨本身有一个咒语，谁会念的？谁会念的？啊，没有人会念啊。Om Beja Boni Hom Hom Pei Om Beja Boni Hom Hom Pei， 是不是这样？是，是啊，对啊，那是金刚手菩萨的咒语，只是念他的咒，那个加上的南泽利就是护持我。Om Boni 金刚手菩萨护持我南泽利，就是这样子。出门的时候也可以用，不是修法的时候可以用，平时都可以用。这个妈妈管得很严，晚上都不让家人出门。我故意惹老爸生气，老爸就追着我打，出，给我出去。这个小孩子就赶快跑，跑出门。那老爸也跟着出门，这个小孩子就跑去了网咖。这个老爸就去了酒吧，这一个总是有法有破，有法有破。老妈管得严，老爸跟孩子都想出去玩，晚上要都想出去玩。这小孩子就惹那个老爸生气。老爸就追着打，给我出去。那小孩子就出去了，他追着出去，对。有法有破啊。我今天跟一个78岁的老陀一起打高尔夫球，他全程都在跟我分享人生的智慧，真的是我过得最懂得自由自在做自己人的一天。打完球以后，他跟我说，等一下在停车场不要跟我讲话，戴菲儿，我老婆会来接我，她以为我耳朵已经5年前就已经聋了。那么这个78岁的老头呢，也就是5年前他就装聋，这有什么好处呢？好处多多。你知道啊，我每次给人家证分的时候，有时候会讲给人家扶正，我就会问那个那位男的，你的女朋友喜欢讲话吗？那个男的回答，那个新郎回答，我女朋友不喜欢讲话，
我说恭喜你，哦，太恭喜了，真是难得啊，你的福分到了，真的。那个男人如何讲，我女朋友很喜欢讲话，我说谁有这个经验的举手。问你们和尚没有用，问你们尼姑也没有用。女生大部分都很喜欢讲话，这个耳根清净很重要。其实我们在修行，师尊很少，我平时啊不太讲话，平时不太讲话，只是说法的时候一定要讲话啊，平时是不太讲的。哇，这个太色情了，这个笑话很色情哎，是捡笑话的人的责任，而不是我。我觉得这个笑话很色情，可以讲吗？有人讲可以耶，谁讲的？站起来。哦，他没有关系啦，他年纪已经很大了。我实在很不好意思讲，但是有人讲可以，那是他的责任。老师在点名的时候啊，有一个女生叫做凤七，凤是这个凤凰的凤，叫凤七。老师就觉得很奇怪，就问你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？这个女生站起来回答，妈妈说生我的时候凤凰叫了七声，凤凰叫了七声，所以叫凤七，这个名字也蛮好听的了。老师就觉得这个很荒谬，就反问道，要是你生的时候啊，这个鸡啊叫了八声呢？所以啊，不可以拿这个来做比喻，拿这种东西来做比喻，人家是真的凤凰叫了七声。现在讲果道，不，不是道果，这里面真的是果道啊！对呀，道果里面的果道。第一个是讲果。果接受者诵吟，若融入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等的宫殿，接受法身解脱二指，为心气平等会议，左经脉部分左下端之精华阿字时，能解感
断所断能所二执之分别，正所正法身大乐，可以证到法身大乐的果。若融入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等之宫殿，诵吟若融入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等之宫殿，接受法身解脱二执，我执跟法执是二执，一个是我执，一个是法执，我的执着跟法的执着，这心气本平等，也就是禅定的时候，会以左边的经脉部分左下端的精华有一个二字时，能够感觉到断掉我执跟法执没有分别，就可以证得法身大乐。他的意思是这样子讲，波叶波罗蜜多谁能够传波叶波罗蜜多，常提菩萨的师父是谁，常提菩萨追随着一位很大的菩萨叫做香轰尘里面的一个大菩萨，香轰大菩萨，香轰尘常提菩萨的师父，他能够讲波叶波罗蜜多，传给他波叶波罗蜜多，常提，常提就常常啼哭的那个啼，常提菩萨，他的师父住在香轰城，有一位大菩萨专门传波叶波罗蜜多，这个气融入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等之宫殿，什么意思？波叶波罗蜜大佛母之宫殿可以接受到法身解脱二执，我执跟法执，谁能够讲这一段？若融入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等之宫殿，谁能够解释这一段？这一段我不解释，这一段我不可以解释。我不可以跟大家讲，保留这个秘密，这是秘密啊，保留这个秘密。我这样一讲，可能有人会意会到。融入波叶波罗蜜多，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的宫殿，气融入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的宫殿，能够让你左边的气脉，左边的经脉，左边经脉的底下的阿字，你能够得到断掉我执跟法执，得到法身大乐的果。这一段的意思是这样的，
但是波罗蜜大佛母的宫殿融入，这个我不能讲。好，心照不宣，第二个是道，道的接受，为诵吟以哄清明，清明清，自生自虚空即无空。心气平等，会以双印之哄日时，生大自生之定。心清明，身体清，没有污垢，虚空是其意。此一非依次地生，一切软相保任任意。以上为初级界之所有接受，圆满解释完毕。圆满已经圆满解释完毕。以哄清明清什么意思？哄日化为非常的清明，很清，就是没有污垢。自生自虚空即无垢，虚空这两个字是比喻的，比喻的自己生出来的智慧，生出智慧是没有污秽的，没有污秽的。这是什么现象呢？这是你禅定会以双印之后日时，你禅定，你观想后日，完全没有污垢的后日，清明清，出生大智生定生智慧，就是刚出生的智生的最大的一种智慧，这时候心非常的清明，没有污秽，身体也感觉到很清，无垢虚空是其意。所谓没有污秽跟虚空都是比喻，这是在你做禅定的时候，在双印之时的哄日，会产生这样子的自生自。这个禅定叫做自生自定，自生自定。这个时候呢，非依次地生，一切软相保任任意，意上为初级界之所有接受。圆满失尽，就是已经解释得非常清楚了。这两个，这两则我都没有讲得很清楚。当你禅定的时候，然后进入波罗蜜多大佛母的宫殿，当你禅定的时候，你出生的一个阿字，你观想经脉的那个阿字的时候，经脉顶端的这个下端的这个阿字会断掉我执跟法执。第二段他是讲
当你禅定的时候，进入波罗蜜多大佛母的宫殿的时候，你观想后日，观想后日非常的清明，你可以生出一种禅定，叫做自生自定，自生自慧的禅定。这个意思就是这样子讲的。还有一首歌啊，想你时你在天边，想你时你在眼前，想你时你在脑海，想你时你在心田，心田，想你是你在，想你是你在天边，想你是你在眼前，想你时你在心头，哎，在这个脑海，想你是你在心田。然后融合了以后，再化为无，等如虚空，无后。融合了以后，你再等如虚空宇宙，没有污秽。当中的二字出现，就断掉我执跟法执，后日出现，就得到自生自定，自己生出的智慧的禅定。这两则前面的波叶波罗蜜大佛母的宫殿我就 不解释，其他的我都讲得非常清楚。想你时你在天边，想你时你在眼前，想你时你在脑海，想你时你在心田。这个就是一，当你双印的时候就变成零，就化为零。零是什么？零就是虚空。这个时候啊，就产生了没有我执，没有法执，没有污垢，你变成清明的无污秽的虚空。用事物来讲，合一的时候就是一，然后一再化成零，就是零的境界。家里想还想要一个女儿，于是我又怀了一个。有一天，儿子趴在我的肚子上问妈妈，你生完这个妹妹以后，有空帮我生一条小狗吗？
这是同言同语 Om Mani Padme Hum。